说到济南的泉水，大家经常说的是泉水叮咚，泉水叮咚，泉水叮咚，泉水叮咚响。哎，但是有一处泉呢，这个泉水是呼噜，哎，它不是叮咚，是呼呼，哎，那种呼噜声，也因此被命名为响呼噜泉。它到底在哪儿？什么样？咱们去看看。 每当雨季到来，济南市历城区采石街道玉河泉村的响呼噜泉便进入了活跃期。从小在这长大，自古以来就是以水为主，做饭了、喝水了都这样的，随时随地就来提。泉水撞击泉池旁的青石板，发出类似大呼噜一般的轰鸣声。如今，这呼噜声已经响了1630年。 我们这里都每天都喝这个泉水啊，用泉水做的馒头。我们这里的泉水就香甜，做出来的馒头也好吃，都卖给这旅游的。哎呀，太甜了这个水，甘甜甘甜的。有什么不一样吗？不一样。哪里不一样？纯山泉水。所以今天我也是带了我的朋友一起来参观一下，正好碰上今天雨蒙蒙的天，感觉就是空气更清新。确实是非常不错，泉水呢，非常的清澈，而且这个泉也很大。 响呼噜泉是玉河泉群中的一处泉眼，每当雨季来临，泉水正旺，这里也成了济南赏泉的网红打卡地。 实际上，咱村里有20多个泉，8个泉有响呼噜泉、龙泉、玉河泉、东捞泉、西捞泉，青田泉、牛头泉，就是这些泉群吧。平常的时候，它那个水位就一直保持那个水位不喷涌，但是下了雨以后啊，它就喷涌的特别大。 如今，玉河泉村共有103户村民，297口人。随着赏泉的游客增多，村民们都在家门口做起了泉水生意，也带动了当地的经济发展。村民的这个收入是这个农产品，主要是老菜饼啊，还有蒸包啊、窝窝头啊这些东西。那个游客最多的时候能达到1万多人，现在人少。现在有时候一天2、3千人，水期就是这个旺的时候，他们这个卖这些食品啊，也能达到2、3万的收入。响呼噜泉是一眼季节泉，旱时为景，雨季为泉，一般1年只开1到2个月。大家可以在空闲的时候去听一听泉水是怎么打呼噜的。啊。